戴克罗老师，亲爱的妹妹，非常高兴今天这次能够参加 ATD 的彩虹营会，真的非常高兴。这几天你没有感受神对你的大爱呀？所有的诗歌见证，大家的分享，我相信你一定学了很多。妹妹，我爱你。亲爱的坚平，感恩你能够来参加 ATD2。相信你在山上享受到神的爱，领受圣灵给你的能力，盼望你带着这满满的恩典来祝福山下你所遇到的每一位人。耶稣爱你，我们也爱你。石荣，我是你的紧急联系人，也是强迫你上山的。这么好的属灵盛宴，我们怎么能不分享呢？这几天在山上，你是不是收获了很多欢笑和泪水？是不是超乎了你的想象？期待着你的见证分享哦。你是天父上帝的掌上明珠，也是我们小家的小公主。我们一起奔跑这条蒙福恩典的道路，加油哦！小伟，很高兴你参加 ATD2 姐妹彩虹营会，为你好高兴。你是我们小家的小公主，耶稣爱你，小家爱你，我们都爱你。欢迎你在山上有愉快的三天，爱你哦，拜拜。Emma， 彩虹山上阳光这么明媚，树木这么绿，这么高大，旅行那么好，演戏演得那么棒，耶稣这么爱你，我们大家都爱你。老婆，参加彩虹会你是不是很开心呢？老婆，我谢谢你一直以来在家里的付出，也谢谢你不论我在做任何的决定的时候，你都给予极大的支持与鼓励。老婆，也谢谢你在我逆境的时候，你用你的行动，你用你的爱来鼓励我和激励我度过那艰难的日子。耶稣爱你，我也爱你啊，拜拜，我爱你老婆。 Hello Dr. Han, Hello Rain, We're so happy that you guys decided to attend this time's ATD. We are so encouraged to hear that you went up with everybody else, and we're excited to hear what God is going to do through you and in youBut this is a great opportunity. We hope and pray that you feel deeply loved, not only by God, but by us and your church family. And may this be an opportunity to deepen that love and relationship with him and with the body of Christ. We love you and pray for you. God bless you. Hello, honey. Grace. 我很高兴这次能上山参加的彩虹营会，然后以后我们可以一起有共同的目标，一起啊，服侍主耶稣基督。然后我们不是计划好营会结束时我们去迈阿密吗？然后玩几天嘛。我爱你 ，I love you so much， and Tata Hill， I'll make 那个 trip， 我们的迈阿密的 trip very special， very very special。Hello, my beautiful mother. I hope you're having fun out there.我希望你三天以来没有手机，没有太痛苦。我只是想跟让你知道我多么 appreciate 你。我真的很幸运有一个这么爱我、这么支持我的妈妈。然后，你真的是我认识里面最坚强和最可靠的一个人。You're so strong and I love you so much. You're my best friend and I thank you for everything you've given me. I love you and I hope you're having a great retreat.Hello, Mom. Thank you for taking care of me and cooking food for me and also playing with me. Even though when you work after school, I know you're busy, but you still play with me and take care of me, so thank you. 安娜，你在彩虹营怎么样？有没有领受到神满满的爱和祝福？自从你认识这位神，你就专注地来跟随神，认识他的真道，并服侍更多的弟兄姐妹。
求神带领我们全家在神的爱中继续走这一条属天的道路。 Ryan 爱你，我也爱你，拜拜。亲爱的老婆大人，我再次想向你表达我最深切的感激和爱意。你不仅是一位出色的母亲，而且是一个坚强的伴侣。谢谢你无微不至对孩子们对我的照顾和指导，你的爱和耐心使我们成为一个团结的家庭，爱你哦。小朋友想说什么？说对，说谢谢你，说谢谢我，谢谢外婆，我爱我。我爱你外婆，谢谢外婆，我爱你。感谢妈妈这么多年来对我们家庭的付出，爱你哦。Hello， 亲爱的老婆，谢谢你这么多年来为我们家庭的付出，我非常的感恩，非常的感谢。今天我怀着无比感恩的心情在这里录一个小视频，向你再一次的说声谢谢。你是我们家庭，我和孩子生命中的天使，你是天上的阿巴父神，恩赐我们的最好的，我们家庭，我孩子，我们家庭最好的礼物。谢谢你，我的开心，我的心是远远跟你在一起的。阿门。很开心你这一次能够上彩虹山来啊，希望你很享受这四天三夜的营会啊，有神满满的爱在你里面啊，做医治释放的工作。我们很感谢你，谢谢你这么多年来一直给我们的疼爱带导，还有帮我们看小朋友，所以我们真的是蒙福的一对啊！谢谢妈妈啊，也祝福妈妈身体健康，然后天天喜乐平安。啊，谢谢妈妈呀，总是为我们祷告啊，带领我们呀走属神的道路。求就是希望你在这几天能够真的有满满的得着，期待下山再见面喽。好，拜拜。妈妈，谢谢你一生爱我们，保护我们，给我们食物，真的很感谢上帝给我们这么好的妈妈跟奶奶。奶奶，谢谢你给我们很多好吃的食物，也保护我，我爱你，奶奶，谢谢。谢谢奶奶。You're the best mother-in-law anybody can hope for. We thank God for your life. You're a real virtuous woman, according to Proverbs 31. We pray for you. We love you, and God give you long life, and thank God for your ministry and for being such a wonderful mom, grandma, mother-in-law, and God continue to bless you in Jesus' name. I will give you the seed. I love you, 奶奶。Uh-huh. Uh-huh. I love you, 奶奶。Hey, mama. Enjoy the camp. We love you. 感觉怎么样啊？爬山起不起回啊？我之前的学校还可的，我这个经济考试还行，然后教的作文改的现在也还挺不错的，就不像操心的，好吧，在学校不像操心的，都是太轻松了，太简单了，好吧，然后那就爬完山回来就放心搞自己的事情吧，就是学好英语啊，然后读好圣经啊，然后再搞一些自己的工作的事情，就是猫的某家好为我操心的，那就是放心的去做你国人想做的事。亲爱的米玛，我们认识35年了，在这35年里，谢谢你对我的包容和关爱，更让我们一家人都得到最宝贵的信仰，谢谢你哦。亲爱的老婆，你在我心里是最美的，真的感谢你对我们一家人关爱与付出，这次来参加台风退休会一定有很大的收获，期待你的分享啊！感谢主，耶稣爱你，我也爱你。Hello， 妈咪，两天没见，在营会还好吗？感谢主，让我们可以成为母女，更加成为属灵的同伴。谢谢您默默地为我们付出，守护着我们。
姥姥，谢谢你为我们付出的一切。谢谢姥姥陪我玩，我都想你了。妈妈，我们爱你，耶稣爱你。Mom, love you so much for always offering me help when I need it, especially even when I don't want it. And really love you for just being kind, patient, and always caring, and just being such a good role model, a spiritual role model for us and our family. And I just, as a son, I just love you so much beyond words that I can express. I thank you so much for teaching me how to be a better person. 亲爱的鸡，我们已经结婚30多年了，感谢你们对我们家庭的牺牲与奉献，我们爱你。Ray, 你很认真执着于教导服事，看到你每次教导前总是尽力准备资料，力求对弟兄姐妹有所帮助，让我很感动。谢谢你对种植多肉植物的兴趣，我也喜欢这些的植物，你养我欣赏，蛮好的。希望你快快平安回家，麦可在家里四处走动找你，也坐在门口等你，我也在洗碗时扫洗你的碗而特别思念你。立秋，我要借着这段影片来谢谢你，谢谢你过去这几年在我们的教会幸福小组当中跟我一起流汗流泪，我知道很辛苦，但是我看到你的生命因着传福音有许多的成长突破，我为此献上感恩，期盼你在跟这个彩虹营当中能够有好的休息，好的得着爱你哦。 KRB, 谢谢你对我们全家的付出以及对我的包容每次都被你这样很有正义感的表现感到你很棒，谢谢你呀，为我们付出那么多，我们爱你。我爱你，妈妈。我们都爱你哦，拜拜。拜拜。亲爱的老婆，借着这难得的机会，我要向你说谢谢你。首先要谢谢你对我的尊荣、欣赏、鼓励，特别是遇到困难挑战的时候，情况多么糟，我多么沮丧，你都可以真诚地理解我，安慰我，鼓励我，遇到事情你不会催促我，不给我压力，都让我感到感动，也让我看到自己有价值。你的聪明、美丽、善良、温柔、乐观都吸引我，爱你。 Hello 老妈，祝我亲爱的老妈越来越美，身体健康，一切都顺利，永远都被人爱，爱你哦。为同学好，耶稣爱你，我们也爱你，上帝祝福你。魏红姐，谢谢你在福来宝团契这么多年始终如一的服侍，上帝纪念你，早点回来哦。志华，很感谢你，我要借这个机会再一次告诉你，我爱你 ，I love you so much。感谢上帝赐给我个这么好的妈妈。Mom, I love you. 我爱你，妈妈。李思慕，这是你的学生祝福团。耶！好了，等到你了。耶！李思慕，你是最棒的老师哦。耶！志华，再一次告诉你，我真的很爱你啊！谢谢，谢谢国际大使命教会的这些可爱的同工。上帝祝福你们。Hello, 妈咪，希望你在山上有一个 very good time, 然后认识很多很多的朋友，然后一起更靠近神。Come home safe. I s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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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ve you. 赶快回来。系嘛，我哋想同你讲话，我哋好挂住你，希望你喺嗰度同耶稣嘅关系好啲，可唔可以同佢倾紧好多偈？多谢你为咗我哋做嘅嘢，我咪希望你喺嗰度食紧好多嘢，认识好多朋友，我咪好开心。我哋喺屋企食紧好多嘢，你唔使担心我哋啊，我哋可以爱你啊。拜拜。在家里很辛苦的照顾我们，这几天我在家里面很棒。妈妈，我很开心你能够去参加彩虹营会，我相信上帝会赐给你很多祝福，也会与你一直同在。我们的家就是主耶稣基督的家。妈咪 ，I love you。亲爱的诗荣、Tina、叶荣、Tina，耶稣爱你们，我们也爱你们。宝贝。
这几天我在食堂组做服饰，哎呀，感觉到这几天干的家务活啊，都超过了我50年干的家务活，可想而知你比这个家庭付出了多少。小三以后啊，我一定要多做家务，永远把你当做公子来服侍。感谢妈，感谢你为这个家付出的一切，我们希望你越来越快乐，加油。加油妈，希望你能够开心快乐每一天。妈，你辛苦了，我和张安宇都特别特别的感谢。是。亲爱的温迪，在山上的这一天，求神满满的爱温暖你的心，你是神心中的宝贝哦。耶稣爱你，我们也爱你。谢谢你对我们家庭的付出，谢谢你对我的包容，谢谢你在我们婚姻当中的坚持，也谢谢你对神有一颗特别敞开的心，让神在你心里动工来祝福我们的婚姻呀。谢谢你所有的一切。谢谢妈妈。妈妈，我们爱你。愿上帝祝福妈妈。亲爱的，我爱你。本天爸爸妈妈知道你外出旅游了，你在山上要注意安全了。主保佑你们，祝你身体健康，万事如意，一切顺顺利利。彩婉婷真开心哈，你准备了这么久要上彩虹的这个心愿终于实现了，相信你在这几天的营会里面一定非常的享受这个彩虹之约，希望你回来以后我们能够听到你美好的见证，我们爱你，等你哦。 Hello 亲爱的，感谢您一直以来对这个家的付出，也感谢有彩虹营这个机会能让我们全家一起来经历神，也希望在今后的生活中一切有神的带领。耶稣爱你，我们也爱你。老婆仔，我哋好爱你啊，挂住你。妈咪，我爱你。You are the core of our family, and you mean so much to us. You brought so much joy to our family. Without you, we would not be who we are. We're so grateful for you.王永林小朋友，王永林小朋友，会客室有人找你，会客室有人找你。王永林小朋友你好，我是上帝差来的老天使，今天上帝要我告诉你，你是蒙大恩的女子，他已经选你做他可爱的掌上明珠，还要带领你一生的脚步，希望你这一次在山上在彩虹营会能够有很好的休息，也领受他的爱。上帝爱你，记得耶稣爱你，我们都爱你哦，爱你。亲爱的 Ruby, 我很感恩能够在我的生命中可以认识到你，努力的挣扎着抵挡自己的老我，就是为了抓住神可以过得胜的日子，他必带领你全新的生活，得胜的生活，盼望也期待你生命的不一样，要成为那一位讨神喜悦的人。小佩如，妈妈很爱很爱很爱你，你是一个勇敢的女孩子，是妈妈的宝贝。神主耶稣那么爱你啊，我跟妹子都是还是全体请你上山的朋友们，大家都是来祝福你，你不用怕，要提起勇气。好，是妈妈佩如。Hello, Sunny, 好高兴哦，你终于上山了。上帝爱你，我们也爱你。阿门。你是我们小家的宝贝。耶，爱你爱你哦。一霞，你能参加这次营会，对我来说是一个惊喜，也是我也很高兴。因为你是一个不愿意受任何约束的人，这个次营会对你来说是一种挑战，愿这次营会能使你得到顺服，使你的人生翻转，加油。 Hello 妈妈通过这个视频，我真的想跟你说，你真的身上有很多很多的闪光点，被你爱的人真的应该很幸福，因为我就是。希望你可以好好享受这次的彩虹一会，我等着你回来可以跟我分享你这次的收获，爱你。
主任，这几天在山上感觉如何呢？有没有想念在山下的我？嗯，还有啊，就是你的这些烦恼，先把它放在背后，相信主耶稣会为你有很好的安排。OK， 等你回来，拜拜。妈，谢谢你，我生病的时候照顾我，也谢谢你照顾我们全家人。我爱你。We love you. Have fun. Hello, Elaine. 山上的感觉不错吧？是不是有在地如在天的感觉？虽然我们都在山上，但是我还是回到家里给你录了一个祝福的小视频，希望你能够继续的享受山上的生活啊！当然，我们家里面的位置已经被他们霸占了。OK， 放心，继续享受神的爱，加油！照顾三个孩子还真不是件容易的事情，这第一天我就快要坚持不住了。老婆辛苦了，谢谢你，在我心里你是那单纯善良然后又有才德的女子，历久弥新，越久越美的那种。谢谢你，神拣选你，保守你，何等宝贵的女子。谢谢你，老婆，我爱你。亲爱的刘刘，感恩神让你成为我的老婆，这些年来为照顾孩子和这个家庭你付出了很多，你的善良单纯，对我和孩子们的爱，尤其是对我的包容和理解，很是让我感动。亲爱的，我爱你。我也爱你。我也爱你妈妈。静静，丽丽，小舅妈，耶稣爱你，我们也爱你。然后最近学校这边比较忙，都没有时间回去陪你，不知道你这两天在彩虹营过得开不开心，有没有有所得着，然后有没有交到新朋友呀？很希望你在那边可以一切都顺利，然后也可以平安的回家。亲爱的老婆，结婚二十几年，和我们在一起有欢笑有泪水，有风雨有甜蜜，感谢你为我们这个家的付出，让我们能够相亲相爱在一起，爱你哦。小舅妈，我们也爱你，爱你哦。嗨，妈妈，现在在彩虹营过得还好吗？可能这几天对我来说也是一种挑战。也谢谢你二十多年来对我的带领吧。希望以后阿爸天父可以继续带领我们一起走下去。爱珠姐妹你好，感谢神让咱们在这特殊的日子里相遇，愿你在彩虹营会中能够充分的享受上帝和弟兄姐妹给你的爱，愿你今后的生活充满上帝的恩典，祝福满满。你 Hello， 我是 SD， 妈妈我爱你。Hello， 我是 Lucy，妈妈，我很欣赏你是一个很 spiritual 的人，你是很有属灵追求的一个人，还很欣赏你是一个 humble， 就是很有非常谦卑的一个人，还有我很欣赏你是一个很 empathetic， 也就是非常有同理心的人。Hello， 我是 Sam， 太太，我很欣赏你是一个 loving， 很有爱心的人，你是一个 bold， 勇敢的人和 useful， 永远年轻的人。妈妈我爱你，我最亲爱的彩虹妹妹们，安汉阿姨、刘刘阿姨、红薇阿姨、安娜阿姨、李欣、哈娜，还有亲爱的莉莉，你们是神最独爱的七仙女，相信你们这次上山是神最好的安排。人在旅途，父神虽然没有应许我们天色长蓝，但他却赐给我们风雨过后永不改变的彩虹之约，祝愿你们的七彩人生在父神的永约里更加绚烂。 Amen. I hope you're having a good time dancing, singing, and eating over the last few days, and I could feel the love that they were giving, and I hope you felt it too. 丹丹，谢谢你总是陪我做运动，很期待要听到你的分享哦。I appreciate you for helping me cook. Can't wait for you to get back. 丹丹，你永远是我的掌上明珠。
We love you。亲爱的 Vita， 我最爱的人，感谢你这一路的陪伴，特别是一边教导两个小孩，一边照顾我的生活，还要兼顾我的父母。感谢你的付出与陪伴，忍耐与包容，温柔与贤惠。感谢你对整个家无私的奉献，你是最棒的太太和妈妈。亲爱的妈妈，你辛苦了，我们爱你。妈，谢谢你长时间以来对我的宽容和理解，你的耐心和容忍度比你想象的要多要强。咱们该吃吃，该喝喝，你老人到什么时候都听你。快点回来呀，我们一起去吃小龙虾。亲爱的老婆大人，没有手机，没有家务，不用接送孩子，不用招呼我的日子，是不是很爽啊？那就安心的享受吧，愿神可以全然的更新你，期待与你重聚，我们爱你。妈妈快点回来，我们都想你了。妈妈我爱你，快点回来。感谢你这些年为这个家做出的努力，没有足够的言语能让我来表达我对你的爱，也没有足够的方式来让我表达对你的关怀。只希望你在彩虹山上的这几天，我能够尽力的去服侍神，尽力的去服侍你。如果您觉得满意，我们下山后回家继续。老婆我爱你。你参加这个营会，生命得到成长哈，真理得到很好的装备，那非常感恩你参加我们教会，给我们教会付出很多，也有许多的服事。我相信你会一定会越来越棒，我们一起建立主的教会，身心愉快，身体健康，在这营会里一定要收获满满哦。我龙牧师在后方为你祈祷，众弟兄姐妹一起来祝福你，我们欢迎你带着满满的收获回到我们中间。老婆，感谢你这么多年一直陪伴我，也感谢你这么多年为着我和女儿以及我们家庭有默默的付出。妈妈，感谢你生养了我，爱我胜过爱你自己。我也感谢神给我这次机会，可以让我向你表达对你的感谢。老婆，妈妈，我们爱你。珊妮姐，你真诚善良的性格让我很感动，以后的日子一直充满幸福幸运，我们互相陪伴，一直幸福快乐的生活下去。Hi mom, hope you're having a great time at retreat. Just wanted to say thank you for everything that you do for our family, for me, Alex, Burton, baby Aaron, and we miss you. We'll talk to you soon, and I hope you have a great rest of your retreat. Bye mom. Hi, 老姐，在这几年里我知道你付出了挺多的，为我们家也付出了非常非常的大，但希望你以后的路会过得比较开心，或过得比较好，希望今后的路有神与你同在。 Hi mom， 谢谢你帮我们忙，你很辛苦，以前把我们养大，现在你还会帮我们忙，来我们家看 Levi， 还有谢谢你带我给我们吃东西，我们爱你。Hey Hub, how is it going over there? I hope you're doing okay. Hope you're not driving your roommates crazy. I must admit, it's been kind of nice and quiet without you playing your drum. I want to let you know that I really appreciate all your prayer and all your support and how you always been my best friend all these years. Helen, Victoria, 还有所有敬拜团的 candidates,耶稣爱你们，我们也爱你们。Cindy 老婆，在这里我感谢你一生容忍了我的任性和冒险，感谢你多年伴随在我身旁，感谢你一同和我接触了主耶稣，
感谢你对这个家庭所做的一切努力和付出。如果让我再能够有一个梦想，那就是在未来主耶稣基督的天国里，我们还做夫妻。谢谢太太。Hi, mom. Hope you have a good time in the mountains. Come back safe. Hi, mom. I hope you will enjoy your time in the mountains and meet new people. Hi, Flora. Have a blessed time with Jesus. Love you. 亲爱的，感谢你36年来为我辛苦付出。半夜回来，第二天又马不停蹄的上山去参加彩虹营会。希望你能在跟着主每天走20000步。最后给你一个拥抱。遇见你真的是太开心了，虽然不能抱抱，但让我回想到40年前在校园偷偷遇见你的情景。感谢神让成为我的人生伴侣，谢谢你老婆，谢谢佩华。祝你健康，健康快乐，快乐，拜拜。亲爱的 Hannah 阿姨，我们想你，我们在台湾要祝福你，享受彩虹那在地如在天的爱和喜乐敬拜，你是神的宝贝，谢谢你常常为弟兄姐妹这么热情，那么愿意牺牲摆上的，天父爱你，我们也爱你，我也爱你。谢谢妈妈爱我16年，然后每天在跟我跑。你昨天刚刚走，然后今天我 almost 迟到给学校。我们wish 你在彩虹营上有一个很好跟上帝交通的机会，我们爱你哦。我相信彩虹营这两天让你感觉一定会有很大的突破，也会让你在山上感受到生命的重生。谢谢你这么多年对我们的包容，特别是对我的包容，谢谢。我们很爱你，也感谢你对我们家全家的付出。我爱你。再告诉你一个小秘密，老大跟我和好啦，耶、yeah! 老婆，首先我想跟你说声谢谢，因为你为了我们的家庭付出了很多，开心我有这样的一位爱人陪伴着我。我相信樱桃也想跟你说，他非常骄傲，因为他有这样的一个妈妈在默默的支持他，为他不停的在努力奋斗。毕竟你好，这个 message 是给你的，希望能 relax， 跟姐妹们聊天谈心，don't have to worry， 希望你在山上玩得愉快。亲爱的妈妈，这几天过得怎么样呀？感谢你这几年为我的付出，我都记得，神也都记得。然后希望你能够在这几天的旅程当中，能够跟神的关系更进一步，然后让你能够更加明白他的心意。爱你哦。Hello， 妈妈，我想跟你说的是，你是一个很棒很棒的妈妈，但是更重要的是，你是一个很棒很棒的人。你尽你全心全意去帮助你身边的每一个人。因为你是你，所以很骄傲。你是我的妈妈，永远爱你哦。Sujin, I love you so much. So often I wish I could not love you many, many times because it's so painful. When love cannot meet the response. Hope God feel your love. And can love me a little, just a little more. Bye.